凌晨3点，孩子突然像小狗一样咳嗽，喘不过气来，还发烧，家长呢一定要引起重视，这有可能是儿童的急性喉炎。今天呢，首先教家长们急性喉炎的3个严重的信号：第一，吸气时鸡鸣声；第二，声音沙哑的像唐老鸭；第三，左骨凹陷呼吸。特别注意啊，2到3岁的孩子是最危险的，因为他们进展可能快如闪电。那接下来教家长们黄金3分钟行动。首先第一步，立刻开窗，湿毛巾呢捂住口鼻。第二呢，浴室放热水制造蒸汽。第三，掏出手机来拍视频给医生看，比描述的更加的准确。这个时候啊，2件事情不要去做：第一，不要去喂水或者喂蜂蜜水，这样呢可能会导致窒息；第二呢，别用力的去拍后背，这样可能会加重水肿。如果出现嘴唇发紫，直接拨打120。家长们都清楚了吗？点赞转发给所有的家长。